陈俊生吃回头草，来来姐偷渡现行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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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。哎，这不就是陈俊生的前女友来来姐吗？不要以为你素颜狗仔哥哥就认不出来哦，怎么可能忘记你嘛？去年苹果捕获陈俊生和小十九岁女友 Yvette 黄在阳明山游玩，煞气来来姐一时喝多，来，来，谁告诉你们他到这边来的？上女朋友，你可以拍，来，帅哥来了，来来来来来来。当时还跟苹果爆一个大八卦，果然是喝醉酒在冷笑喂。今年六月，陈俊生被拍到和 F9 小模卓以轩约会，八月和来来姐传出情变，接着峰回路转。苹果九月十一号之际，两人在东区吃下，只见来来姐不停吃吃吃，陈俊生只喝了杯可乐，吃饱饭还悠闲散了下步，肚子又饿了吗？来来姐被路边摊吸过去，走到停车场取车时，噔噔。这肚子是有了还是吃太饱？来来姐的宽松洋装加平底鞋根本就是孕妇打扮啊。陈俊生表示，我不想出名，就是吃个饭。来来姐说现在是过渡期，但缘分未尽，交往两年半，关系像亲人。是不是怀孕了？她只说我不知道。娱乐动新闻，哎，你没喝醉吧，报道。